同学们好，今天呢我们和同学们一起画向日葵，我们是临摹梵高的一幅向日葵作品啊。我们今天还是临摹大师的作品，从中学习一些啊大师的绘画技巧和他的一些绘画风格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画，我们先用黄色。水向前流走，身体不能再停留，大地的心在阳光中感到温柔，山峰伸开双手，让拥抱自由去远游，思念从梦中传带来问候。我穿过山水相连的清晨，我回到葵花开放门口的午后，我穿过山水相连的清晨，我回到葵花开放门口的午后。这节课就到这里，小朋友，如果你在学习过程中有什么问题，可以给我留言。如果你觉得这节课对你有帮助，请帮忙转发，和更多的小朋友一起学习。高旗红剑，感谢你的关注，小朋友，再见。